在江南群山深处，有一座早已荒废的破庙，庙宇年久失修，屋瓦残缺，石像倾斜。奇怪的是，这里供奉的不是神佛，而是一位知县的画像。据说这位知县姓陈，元代时被贬至此地。他清正廉明，却得罪了权贵，被诬陷下狱，受尽折磨后郁郁而终。临死前，陈知县病重咳嗽，几乎一口气咳断了性命。百姓同情他，在荒山立庙祭拜。然而年久日深，庙宇荒败，香火断绝。可传言说，只要有人夜里进庙点香，背后必然传来3声咳嗽，声声压抑，仿佛有人就在你耳边提醒。最早的传说来自一个迷路的樵夫，他夜里在破庙避雨，心里害怕，便点香拜了拜。刚一弯腰，他听到背后咳3声，声音低沉，像老人憋气的咳嗽。樵夫回头，却什么都没看见。雨停后，他惊魂未定地逃出。从此，村民们都称这座庙为3咳庙。多年以后，一个江湖术士路过，听闻此事，冷笑不止。他自称懂阴阳八卦，不信鬼神，决意要揭穿此地妖言。他选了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独自进庙。庙中一片漆黑，他点燃火把，灰尘弥漫。术士走到画像前，只见画像上的陈知县神情清冷，眼神凌厉。他冷哼一声，插香于供桌，大声道：若真有鬼，今日就让我见一见。话音刚落，庙门吱呀合上，外面的风声骤然消失。术士心头一紧，却强作镇定。忽然他听见背后那熟悉的3声咳嗽，低沉压抑，仿佛有人贴着耳朵咳出血痰。他猛然转身，火把的光晃在四壁，却见画像上的眼睛正盯着自己，眼角缓缓流下2道嫣红血痕。术士吓得全身发冷，连连后退，却被一股无形的力量逼向供桌。那3声咳嗽再次响起，像钉子一样钉在他耳中。术士惊叫一声，扔下火把，拼命撞门逃走。次日清晨，村民在庙外发现他头发全白，神志大乱，只会喃喃重复一句：他还在咳，还在咳。自那以后，附近百姓再也不敢靠近3咳庙。无论白天黑夜，走过庙前，总有人听见里面传来低沉的咳嗽声，若隐若现，仿佛在诉说一段无人知晓的冤屈。